我汁都吃出来了。快点啊！哎，是啊。那还有吗？哇，又有一条小鱼。对。好多啊！好了，快点过来。来，送你一个。哇，好长的一条。好大一个。是吧？是不是？可是为什么我看这个哇，这怪叫不怪的？花椒哇，从来没吃过的东西，小帅，去哪里来啊？我把行，可以了。拿鱼。我拿鱼啊？对。你做吃的哈。你是服务员你？我天哪，你怎么啊？鱼馆好了，这弄鱼了。先把面粉给倒进碗里。对。这个是土豆粉。土豆。哪个啊？这个是。对。哎呀！我天！你打蛋都不会，轻一点了。好吧。胡椒粉还是胡椒粉？稠就可以。这放一个。哇，好啦，你的筷子都被烤掉了。爸爸，这些怎么这么多啊？什么程度？我说这些人好多啊，对不对？你会吃？你哥哥死了没？让我吃。好多啊，爸爸。牛羊的好多啊。这些是你盘子里面啊？什么盘子？盘子里面不是也有吗？我说对吧？那还得拿来放进去啊。这是大象。
大点点儿。雪珍，你今天是不是真的饿死了？没错，今天一整天也没吃饭。上午小帅，过来吃饭啊！来了。你喜欢吃鱼还是喜欢吃这个豆腐？可以是。我闻到了花椒叶的香味。我汁都吃出来了。这么厉害。你要鱼吗？